访问网络电台诶，观众朋友，海内外乡亲时代，大家好！啊，即马接下来，静怡老师呢，啊，搁倒转来，啊，要甲咱顶站，甲咱讲诶，讲天龙国啊，一挂即落奇形怪状诶，即个特特地地即个代志哦，迄无讲实在有影，啊，强要挡袂掉啦。咱即马咱第二段，搁来探讨者讲，因为咱所知影讲啊，即、這个抗战年了后。啊，前啊遐啊二十年呢，啊，咱台湾甲日本的迄个感情是上届友好的中间嘛，因为李登辉前总统伊嘛是甲日本啊关系嘛真亲嘛，啊，变总统佫啊接续佫落去同款嘛是甲日本友好嘛吼，啊，即摆抗战年了后。啊，你所知影的讲啊，这个政策方面，就是啊，这个天龙国王吼，让底下在甲咱小弟，啊，咱今要来甲你请教讲，咱的这个民间的这个啊文化的迄、那个走向嘛，无可能讲一个都斩断。伊若讲用什么方法要来甲咱吼，这个台湾甲日本吼，要来硬要来切割，啊嘛切割袂掉嘛。啊，你来甲咱讲一下讲，咱的这个台湾甲日本的这个感情吼，啊以及。日本人拢有定定来咱台湾，你较有在接触这边啦，吼，啊，你甲咱海内外乡亲来啊，过来啊探讨一下，嘿，辛苦。是，我要先讲一下哈，所谓的那个文化交流，啊，文化交流，我通常会比较鼓励的是学生的互相的流动哈，那我刚好有个机会啦，这个机会是从 Okinawa 这个从琉球哈，那琉球有很多个小岛。那他们会在小岛里面跟他们每个学校的精英，啊，差不多十几个，那这十几个不同学校的小朋友都是国中生，他们就会穿上他们琉球的制服，哈，他们琉球有那个打鼓的舞，打鼓的舞之类的哈，还有琉球的特色的东西来台湾，那他们每年来哈，就很奇怪，他们都要找仁爱国中做交流，为什么？是什么关系？我不晓得是哪一个天龙国的人，天龙人把他们引进到仁爱国中。OK， 我先讲，我当我遇到这些小朋友的时候，刚好这个孩子他们是从中南部哈，他们先到南部去看啦。然后到南部是先去找这个，我印象中是台中的日本人学校。日本人学校台中有一个。当时台中这日本人学校是听说要关起来，不爱开啊，因为不好心嘛。那后来又派遣日本国家又派了一个校长来，这个校长刚好是琉球人，所以那一年刚好是带这一群小朋友去拜访这个日本人学校，去让他看一下。他们进去，他们就讲说，什么叫日本人学校？我说日本人就学校就是在台湾的日本人，在台湾的日本小朋友在台湾读书，啊，这个日本人学校就是从小学到国中。就是针对日本人哈，我们台湾的小朋友是不能进去的哈。那他们这时候刚好是暑假，所以他们去的时候没有看到小朋友，看到一两个。那他们嘛做给的哟，我看到我跟他做给的，就是故意跟他讲说你是台湾人还是日本人，那能够跟他讲日文呐、啊，跟你一样是日本人呐、啊。那琉球的小朋友嘛做皮，他其实跟我们台湾的个性有点像。我跟你讲，我琉球来的跟你们日本本土不一样哦哈。琉球的囡仔嘛做白哟。啊，他们琉球其实很多是流行那个，那个拳击，很多拳击手是从琉球出来的，一名然后又要出来嘛，做主诶，所以他们这些小朋友都很骄傲，高羞怕啦，对，因为爱运动风气就好诶嘛，是，结果后来就慢慢到了台北，那这个交流是两天的交流，刚好是仁爱国中的交流，那其中有一个是。琉球小朋友哈，这个小孩子他算是钢琴的天才，这个弹钢琴诶。那他有代表琉球跟日本的九州是划一个区啦，啊，代表他们学校去比赛是九州得第二名亚军的小朋友哈，他上去用钢琴演奏，那接下来就是他们这个仁爱国中上去用那个大提琴演奏，啊，过来就是叫仁爱国中去跳舞啦，哎，我的天哪，一跳街舞。这国中生跳街舞，又穿到安尼真短，啊，佫我感觉上是在跳艳舞啦。安尼又佮摆臀扭腰，安尼跳佮，啊，佫会佮你飞吻，有诶无诶？哈，这个小朋友就问我说，他叫我静，那静怡老师，你们台湾的国中可以做这种动作哦？把两腿开开蹲下来，
他再转过来屁股扬两下，哎，我们那边不可以这样，他们只是国中生而已呢，啊，那样你跳这种诶，阿妈讲伊呢，国中生呀，你啊，哎，伊咧国中的家长，跟你讲，这个仁爱国中的家长100%都天龙人哦，嗯，哦，伊刚刚讲。哎，阮做美国风的呢，美国囡仔嘛拢安尼啊，阮这囡仔看，甲恁这装卡来都无共。嗯嗯。那接下来是个别教室交流，个别教室交流的时候，他们这些国中仁爱国中的小孩子，很多的爸爸妈妈都是政客。嗯。很多，非常的多，所以他们都从仁爱国中以利用高级。天龙人的小朋友，哎，就开口讲英文了，哎，我开始搞像琉球的小朋友讲英文，嗯，哎，他们国中，你不能国中嘛，是开始国中才开始讲英文嘛，啊，你现在仁爱国中是小学就开始要学英文的，嗯，所以他们英文基本上是比他们这些人好，哎，竟然听不嘛，对啊，我听到我的囡仔绝对听不，对，就跑来说。老师，我可以请你做翻译。我说好啊，你可以跟他讲说，叫我不要再跟我讲英文了，我不要讲了。嗯，然后他们就开始有挫折感，嗯，很伤心，跟我讲说，我们还一直以为说代表琉球来跟你们台湾做交流，嗯，好期待，那需要期待说大家可以玩在一起，嗯，可是我们觉得好像有被打扁的感觉，嗯，然后接下来就是玩那个琉球的原地的在跳舞哈，嗯，人家琉球是传统的舞蹈哦，传那个打鼓啊，像哈，啊，琉球这个国家是这个琉球是日本来讲是算非常，人讲非常的乐观。嗯，那你跳舞你冲呀哈，那个老师在旁边会吹口哨，嗯哼，他会吹好几次，那个是琉球的特色。嗯嗯，那我接下来就是他们会有拍手讲一样的话，那我就跟着老师一起做这个动作，那这个仁爱国中的孩子就觉得说，我好像去看那个夏威夷土人的表演。所以说天龙国就是一个东西传统的文化来，然后跟你做所谓的文化交流，嗯，你不理吗，啊，你们都只会讲英文，啊，你们都只会打小提琴跳那个脚开开又硬起来脚中有三个舞，嗯，你们都是很伟大，然后人家来跟你做交流的时候，小孩子，嗯，后来是琉球的小朋友好像真的快哭出来说，嗯，我跟他们好像有隔阂，嗯，然后他们是每年都来仁爱国中，后来我就跟那个举办单位的人讲说，嗯，你可不可以改变一下，我觉得这些小朋友拜访错了，嗯，你拜访错误了，嗯，如果说要跟仁爱国中比这个的话，不需要到台湾来，嗯，你到任何个国家都一样可以比这个，嗯，但是你要比的是文化交流的话，那是要来交流，是要来，你是来比说谁英文较好啊，谁较好跳那个艳舞啊，对啊，我国中生坦白讲很歹看，我就觉得说很没事，没那个纯真的，很难看，然后我就跟他建议说，你下次如果可以的话，我引荐你去鹿港，嗯哦，我们鹿港的小朋友有跳大鼓舞啊，大鼓阵啊，那我觉得他们会玩得很快乐，嗯，因为他们都在真正的喜欢自己本土文化，嗯嗯，非常尊重自己的本土文化，他们很愿意跟自己的本土，把我的文化跟你们做交流，嗯，做介绍，嗯，他们觉得这个是我的骄傲。你知道这些小朋友在他们那个家乡是念多久多长的时间才来这边做这个表演？嗯，你给人家观光夏威夷的土人，嗯，你看看这些仁爱国中的这些小朋友，天龙王国的那个，我们那时候还蛮，我是会觉得说我们台湾的国中很没水准，嗯，很低级。不是你会讲英文就是会读书，不是你会跳艳舞就了不起，嗯，因为你没有文化，你让我发现说，嗯，你没文化，你这没你也有人有事给我看着，嗯，最起码肚子里面空空没自己的代表，没有自己的东西，所以我那时候我会让我觉得会很伤心，是跟他们讲说下次的话我帮你引荐，就是说像彰化啦，彰化的鹿港或台南，还有来台南啦，还有那个西拉雅原住民的小朋友，嘿，对，我就觉得这个比较可能会跟他们会交流的很愉快，嗯，对，这个是我的经验啦，我就觉得这些小朋友后来他们是有给我一些一，
他们很特别，那天特别去买一个那个日本，他们叫卡纸哈，这种定位很好。那每人就写一句话给我，所有的小朋友就写一句话，那连老师都有写哈，写一个感谢状给我。那我就把它放在我的那个电视的那个玻璃下面哈，每次如果心情不好就看一下。多认真的人，心情也好一点。对呀，至少不用看。我是觉得真正比较有文化的人是，你会对我们自己本土传统的东西，你可以很骄傲的把它推转给别人看。这个是外国家，这是外东西。你看，我们有的我们自己保有的东西，而不是说我来模仿美国，或是我在模仿大家都会的，那就不叫做文化了。对，是。这讲起来嘛，可怜咱台湾的这个囡仔吼，你讲要找属于什么是家己的台湾的文化，找无，较安怎舞拢去舞到迄个中国文化，啊无就是学一些洋文化，啊来迄、那个，伊无法度弥补到迄个心灵内底一个民族无一个定根的这个深度的文化，伫个伊的心肝内底安尼啦。是。啊，即马个你讲到这个讲文化吼。这个马区长啊，伊做市长的时阵哦，你敢那外看哦呢？迄、那个燕山大饭店倒来，唔到迄个燕山桥，迄燕山桥足水的吼。我有时啊伫迄个日本的电影内底吼，看到哈，有无燕山桥安尼拢有迄、那个安尼，吼为遮安尼看过，啊遮有水安尼伫迄个旧的迄个相片内底安尼看，因为我给喊了了。这个如果我印象没记错，这个桥叫做明治大桥，没记错吧？是，对不对？嘿，好、哦，就是安尼嘛。伊像有这要记忆的，就是讲有足侪咯。啊，搁会讲吼，台南遐搁有一个更好笑的。你看伊迄个日本人的迄个鸟居啊，鸟居安尼的有无？用迄个安尼啊，伊竟然正好甲用一个迄个党徽、啊。对，嘿，我看过。你讲的迄是伊的郑成功嘛？吼。郑成功庙，咱去逛逛。我每次带客人去，我说啊，那个是自己连上去的。以前日本你不能啊，你不能讲啊。今天就刚才问的那个，问的鸟居那顶头念一个国，那个国徽，国民党的国徽。那不是国徽啊，那是国民党的党徽啦，党徽啦。啊，那呢？哦，我。准讲讲食的食的吼，当然啦、啊，你若讲有接触到啊，你拢有在导游那个比较深度的导游嘛。啊，若讲，可比讲日本人，迄上了年纪的人，伊要来看，可比讲顶届你讲的迄落看铁路，还是啥人，都是拢要来看这种的。伊日本时代伫迄只留落来一寡物件，伊会小看来影一下安尼。啊，即马看拢无啊，这个很奇怪的，你拢人啦，甲你问的时阵，你有啥物话通啊回答？我就跟他讲说，你看我们台湾人多可怜啊！当我们这个建设，你们台日本人留在我们这边，可能有一些东西，可是接下来第二个统治我们国家的人又把这个东西要加上去他们的，那像这个比较多的话，他在那个高雄特别多，高雄要去追，像那个寿山上面就有很多的那个日本时候，他刚好是那个他上面有写那个东亚大帝国，那边那个在寿山有个地方写东亚大帝国哈，结果他发现那个东亚大帝国去归里去那个。被人家涂黑掉了，被他涂掉了，然后上面也是给人家放了一个他们的党徽在上面，嘿，我会怕。那我就跟他讲说，你看，你跟你不好，我乖，大几代这的是杨贵令哦，我们就基本的，我跟你讲说，总统府的那个，你不以前叫首都府，它的高度是30公尺，然后对面再过来这个中那个让公那个蒋介石的庙。蒋介石的庙那个塔要60公尺，你就是要跟你阿哥，我等一下多你一倍高嘛。他就是很多地方就做这个小动作，很好笑的小动作。他一直在我认为说，你是不是越没有自信的人，越在某些东西地方做一些小动作，告诉你说，你看我还是比你强。那你如果真的比日本强，你要做出来给我们大家看，应该把台湾带得更好。那我就把台湾弄得整理更好，我想台湾人不会去怨叹说你国民党不好，可能还会去骂说、啊、你的日本时代跟我们做得不好，就是你把国民党来做好的，可是问题是我们给你机会了，可以六七十年的机会啊，现在做到这个现在什么用心的就一直把一些莫名其妙的天龙国把天龙果的东西拿出来。
老师，伊伫外口咧食薰啦。弟妹姐姐比较忙啦，嘿，所以她可能要交代一些东西给我们这边的三阳老师。都叫我遇到，即个爱讲了。对啊，还是都找一个。咱继续，来讲到讲拄只你咧讲的迄个话题，我继续讲落去。OK， 好，那刚刚讲的是我们的 Okinawa 的囡仔来跟家做交流嘛？这个交流来讲，其实我觉得非常好。那我也很希望说，我们能够有多方面这方面的交流哈。啊，那台湾毛进得嘛，对吧？我们台湾很多茶农哈，那这些茶农可能也会跟日本的茶农会有一个交，这个文化上的交流。啊，有一次日本是要最早做一个世界茶之祭。世界有茶祭之礼，它是在静冈市里面。那它举办的时候刚好是2001年的十月，我认为记错是十月八号。那它这个做世界有茶祭之礼的之前，然后我是很替我们台湾跑这方面的活动哈，我也希望我们台湾的这个茶商或是我们台湾的茶农能够去那边占一个位置。跟世界表达我们台湾也是一个种茶的国家，所以我那时候文章是，其实那时候文章是发表在联合报上面哈，那有把那个联络的，就是说直接去跟他们报名，不是跟我哈，就直接不要透过我，直接去跟日本这边方面报名。那接下来我就把这个工作直接交给我们的驻日代表去做，因为我不过是一介小平民呐、小平民就不要去做大人物的事情，我看灵魂。然后接下来就出现了一个问题了，本来他跟我们的茶商茶农讲好，说要让我们有在会场里面要有摊位，结果我们台湾最热心，台湾跟日本最好，最早过去了解这个状况的也是台湾人，那到后来竟然很多人打电话跟我讲说，我们不能进去里面摆摊位，为什么？他说中国打压，中国人说不行，中国就一个，所以他们只有他们。我说啊，就给他写台湾啊，不要写中国啊，结果弄到后来，我们的厂商哦，我们而且我们是最早过去，而且是最热心的人，竟然只能在场外，摆摊位而已，啊，这件事情我就真的很生气，我会先骂我们的驻日代表，我先看去给他标一标，第二天我就火大了，我连参加白娃代表我们台湾去做这方面的翻译，我连这个工作我都辞掉，我从那天我就回国，就是为这件事情我不想再继续带金刚了，因为你让我们台湾人丢脸，而且这件事情是我用了多少？我用了半年的时间，我用半年的时间去替我们台湾人争取到。你再怎么样，你也要让我知道说中国人打压，那你就让中国在 A 区，我们在 B 区就好了。为什么连会场都进不去？那我们的政府是不是那个时候要做一些动作或行为？可是好像在这方面，我们的外交角落，到底是伫迄个日本的土地上，还是伫中国的土地上？啊，过来，咱嘛有派这个肃清的大使去啊，那也拢完全拢没有办法，就是中国的强势影响到整个会场变成政治味很浓厚。所以那时候我就回台湾，好了，过了两年，他们这些他们叫欧家茶的振兴会。他们是算政府单位的人，那这些振兴会的人呢，刚好来台湾，你得卖好我知，你好我知，你有那鬼东西。他们刚好跑到那个免税店，那时候好像那个我们的什么饭店，立正斗是立志，丽金饭店，对不对？丽金饭店的下面就是中山北路，中山北路迄关上关的迄大间的，伫迄落厝底厝内迄个地下室。那时候以前还有，现在已经没有。那时候还有免税商店，然后就有人通知我说他们到了，然后我那时候回来是当导游了，他们也不晓得我是什么东西，就是我就是一般的平民导游。可是没想到我一走过去，这些茶的振兴会的这些官员打电话给白哦，
看到我马上立正站好不敢动了。嗯，老师来了，义务哈，你们得罪我很重。你们害我半年的时间，你们搞屁啊！我们台湾人那么认真要过去，而且你在那个厂商那个东西是这样搬过去的。对啊，嘿。而且那些茶都是我们得奖的茶，很棒的茶。你竟然好像哎，讲袂当你比个白老靠。对啊，足无面子的。然后我就很生气，我一过去，他们整排站好，我第一句话说你要跟我们台湾人讲什么？嗯，每个人都低头下来说对不起。嗯。然后这个就因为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他们台说，因为我都是以民来信回来的啦，我也没有讲说我在日本做了些什么。这个时候就带这个团体的这个导游，对我很不满、嗯，你凭什么叫我的客人跟你点头说对不起？嗯，我说这个，我说你闭嘴。嗯，你看他们，我说他们要跟我点头说对不起，他们心里有数哦。现在不是你的客人，现在是我是老师呢。就每个人真的是跟我们点头说对不起，可是到现在还是每年都在办我家妈子礼。那现在就是因为那件事情之后，我们台湾不是有很多茶，在 7-Eleven 会看到很多日本茶，是啊，是从那之后就一直进来了。一直都进来我们台湾、哦、对，就跟我们、嗯、其实这个就表示说我们是被的政治被打压的、嗯、可是我们私底下在民间是很热络的，对对，所以从那个之后才发现有16茶进来了，嗯，然后那个爽健美茶也进来了，嗯，那再说御茶园什么的都从那个之后才慢慢慢慢都一直进来、嗯、对，啊，还有那个日本抹茶，对，那个都是之后，就是2001年之后大量大量的慢慢跟我们台湾的厂商合作，那这些茶基本上都在台湾做的，我先讲是台湾做，嗯，那我们台湾的茶，而且台湾产的绿茶不输给静冈的绿茶，嗯嗯，然后静冈这个、这个讲出去就把那个振兴会哈，静冈茶振兴会的名著下料一样，因为静冈茶是日本最有名的，它产量也最多，那日本茶是一年只收割一次，不像我们台湾可以收四次，所以当他们茶不够的时候，他们基本上其实有很多是产咱台湾的绿茶来去卖，但是名字是挂静冈茶，嗯嗯，可见我们台湾的茶已经技术已经超过他们日本的茶的技术了，对对对对。啊，所以讲咱的民间的迄落心会，你若去拄到官方的时阵，啊，拢没有一点用处嘛。我跟你讲，那时候我第一次感觉到无力感。嗯，就我都用民间的角度去跑的话，我跑得很顺、嗯。可是如果我那时候我也想说，毕竟这个工作已经有牵扯到所谓的国家跟国对国了，对对，所以我把这个工作就拜托我们的官员去帮我做。嗯，没想到官员一过去就开光枪子啊。嗯，啊，你要给我们官员过来要住哪个饭店，要给我们多少钱住饭店呢、啊？要招待我们呢、啊嗯？啊，飞机票你们要不要出？我那时候就说，嗯，啊，人家要让你参加，我们就一起来参加，而且你不要因为你的官腔，嗯，害到我们这边要来参，就是那个出来这边参展的人、嗯、他的权利、嗯、其实就是有卡带一些这个，那事后我有去，其实我有为这个事情去在跟静冈的那个市政府他们在聊，在进一步的观察的时候，他又跟我讲说最大的原因还是卡在中国大陆，嗯，他不准我们进去。他们的茶有很多嘛，那个中国人的茶敢足时间，那个技术敢足好诶。伊头伊茶拢大家拢臭布臭啊，弄灰尘的味道很重、啊。弄迄个臭布啊茶，伫遮我先插播一下。是。我一个迄个学长，伊是食外国公司的头路，啊伊去中国嘛，结果伊讲哦，迄买迄个普洱茶，迄阵啊足久，差不多10几年前啦，讲普洱茶讲一袋讲，迄台票爱2-3万块啦，啊，伊就买讲摕一片来送我，安尼那报安尼同款呢，吼、哦，这是偌贵拄偌贵，甲讲哦，你身体若无好吼，免疫力较弱安那，你拢定拢安尼泡来啉吼，啊，早暗啉一杯啊，就好，就讲甲安尼。非常非常珍贵，我嘛戆戆嘛听伊的，嘛照伊安尼讲来啉，啊啉到尾啊时阵哦，我安尼家提起，奇怪，哪会敢那有头毛，佮揪起来，佮有线丝啊，佮扑，佮安尼，佮会扯，佮粘一挂迄落茶米，佮有线丝啊，佮有头毛。啊，无怪遮贵。我还恶心偌久呢？还我恶心偌久？迄遐尼垃圾的，迄讲迄落臭布啊茶，我安怎啉都袂感觉讲，无咱。台湾的这个茶才尔好啉，安尼啉落才尔爽口，安尼甘甜安尼。
啊，我惊死啊！所以讲一遍了吼，你若讲中国来地讲外好拄安怎，讲甲飞龙在天，我拢无可能去买来啉嘛。那中国的茶，基本上我们这边有很多茶是中国过来的啦，嗯、像天人茗茶就100%是中国的茶，在我们台湾并没有种嘛，它是全部移产移到中国去、嗯。啊，可是你要知道茶这个东西，如果说遇到我们台湾的话，我们是海拔高，啊，你冷嘛，你冷的所在，你才那个早晚的那个露水产生出来的那个茶是比较香甜的。啊，你不能等于是绿茶，绿茶的话也。晋江都是比较海拔比较低的地方产绿茶，就比较不一样。可是他们的茶的那个茶田跟我们台湾的那个南投的茶田是一模一样。所以我那时候人在晋江的时候，我就看到就说、嗯，我好像到了南投，但是南投比较高，也比较漂亮。台湾是比他们漂亮的。系啊，所以讲咱地来讲哦，咱台湾应该是一个王国啊。但是即马这最近吼，这个地已经讲迄落。咱消耗量很大嘛，啊，种来不及嘛，啊，即马个山顶个拢山崩地裂啊，迄落水崩山足厉害，啊，无都过伊搭开垦种地啊，啊，需要量拢足大个嘛，啊，结果伊拢伫迄落越南啦，对啊吼，拢进口迄落茶青，啊，过来遮，互咱个师傅，咱师傅就来做地，吼，啊，伫咱台湾加工伫迄只做，啊，拢讲迄是台湾的阿里山什么挖沟地、嗯，其实我跑者我就知，迄啉者就知。现在比较糟糕是阿里山很多茶都是一整年，可能被包到十几年后都是大陆那边全部把你买走了，所以我们台湾人要喝到真正的阿里山茶，坦白讲真的很少。那就福寿山那一带可能还喝得到啊，还喝得到高山茶。啊，过来就是鹿谷那边有鹿谷的迄个乌龙茶啦。是。啊，所以讲你看卖咱啊，这个啉茶也好，迄、那个口感甲日本的哦嘛相差无讲介接近嘿。嘿嘿。啊，咱即马咱讲啊，这个啊日本人伊若来台湾咯，一大部分伊较爱去什么所在？以前无同啦，以前拢嘛爱去北投洗温泉，搁有姑娘啊，吼，搁有迄落那卡西吼，迄个造墙啊，吼，创啥拢去啊，尾啊就讲，迄变成风化区，啊，就讲遐要解毒，卖互日本人来遐，啊，尾啊就变讲吼，咱的台湾的迄个旅游啊。走向都无同款去啊嘛，对，你所出来拢差不多拢因较会行倒一个，就基本 course 嘛，基本 course 他们一定会到九份嘛，一定到九份，看金马山，嘿啦，看金马山啦，啊，其实九份他们是因为刚好有一个日本的那个。一个应该算是漫画的电影哈，叫那个神隐少女，那因为那个 OK。我要先讲九份跟神隐少女的这个介绍跟连接，现在日本的很多观光杂志都有介绍、但是这个介绍的启发点是我先介绍的。什么叫做神隐少女？神隐少女日文叫做圣德吉希罗诺卡米卡克西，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电影。那这个电影有在法国得到最佳的那个漫画动画展、动画的电影的那个奖、有得到哈。那当时为什么会把他跟九份连接在一起，那现在九份变成在日本，他们去就是在追那个神隐少女里面那个漫画里面的情景，其实里面都有。那个时候刚好我在日本，我看到这部电影的时候，我想第一个反应是说这个跟我们台湾的九份一模一样，非常非常的像。所以当我回来台湾做这九份的观光的时候，我一定会先介绍九份的地理历史。那九份为什么叫九份，是刚好有九个人家，那这个九户人家刚好姓蔡，那他们每次下山要买东西的时候一定会买九人份。那因为买九人份，就他们就私底下山下的人说啊，那叫高魂啊，就是因为这样才叫九份的由来。那这个我一定会介绍，接下来我就会把神隐少女的内容里面跟他讲、那个建筑物也很像。那因为我的介绍之后，差不多我在一直这样介绍的三年后，日本的杂志就开始以我介绍的方式介绍我们台湾的九份。那所以我一定要先讲，那个杂志出来他没有给我稿费，也没经过我同意就给我写下去了，可是因为这样知道我们台湾的观光更好我是觉得很棒的事情。对，那接下来九份他们会一直误会九份是产茶的，所以我是生金麦吧，乌金麦。对，因为它九份很多茶的地方，所以我跟他讲说，九份基本上是古早时是乌金麦啦。
啊，因拜人学金的时阵吼，自己挖自己的，到分啊当中上好个嘛。那讲到分，人可能哦，迄几样学金嘛免趁钱都金嘛。所以我当时开玩笑说，九份的人伊那笑吼，做草棒的。嗯，为什么？嘴当专金，拢金做假嘴啊，拢全部金牙。金牙假嘴齿。啊，那查某拢枕头啊，即拢十几枕头拢挂金手指啦吼，啊破哩拢金的啦，啊挂到暗过要断去，拢即着九份啊人啦。啊，那高公那人查甫，干那挂中指甲啦，挂个甲吼，全部都是金的。嗯。啊，拢去北岛佚佗啦，吼。嗯。啊，即马北岛的桌顶着挑工，甲你迄桌卡吼，过一支卡较短啦，互你阿咧袂知挑工的。是安那。伊即马就是这查甫人，即种全金嘛，啊金嘛较软啊。嗯。啊，即马用加刀甲加一块起来吼，加塞个迄个塞个桌卡遐。啊，贴迄落迄落。贴桌脚，卖互迄个桌角摇来摇去。迄个就是迄间店的小费啊，就送给他的。所以他们就是每个人就会有特别好的位置留给九份的人。哦，当时是这样。哎，我讲空金笋，你空金笋，你啊，空个喙齿拢我嘴拢我都被金拢炒棒。后来慢慢九份他落下来以后，就变成他那个金矿是让日本人就收走了，所以去挖的人他就变成哈。这个是九份的人告诉我的，我现在讲的都九份那些人跟我讲的历史哦。他说他爸爸在那边挖这金矿的时候不可以穿衣服，连内裤就不可以穿。为什么？他怕说你藏金啊。哦，检查就对了。对，检查，如果出来的时候检查你的嘴啦，还有你的屁股都要看，怕你屁股也会夹金子。他说他爸爸每次回来，他说整天没喝水，回来就开始吐啦。土啊土，即马着，因爸爸甲金啊藏喺遮啦，藏喺遮啊，即马土啊吐出来，吐一块金啊出来啦。啊，讲啊一年啊欠一块啊囝，那个大拇指头的那个指甲呢，安尼要欠一年。讲互因囝去读书啦。这个是他日本时代，日本时代时阵，变成日本变成国有了。对对，国有私人的，无像就迄空金笋的，规身躯安尼金闪闪。对，哎，我听到这个故事，搁看到迄个《神隐少女》这个动画的时阵哈，哎，里面那个妖怪就是一直吐啊，吐金子出来啊，我就觉得这个根本就是让高魂来过损。记得我漫画这个。他叫宫崎骏哈，宫崎骏老师应该是有听过咱高分奈郎的故事，他把他这个故事画在这个漫画里面，我觉得是应该有。神隐少女，我无啥知影这个卡通嘞，有看的话你会很感动。这个卡通，大概啊艺术是安怎？大概啊艺术，敢那妖怪啦，意思讲即马这人哈，人没有就把那个河川整理好，啊弄安尼放好烂，啊放好垃圾。啊，河川来电动有河神嘛？他意思是，其实这部电影它是跟咱看未到那个魔仙那妖怪有点关系。啊，最重要就是告诉人类，你真的要祈福，你要爱这个大自然嘛。然后这样就是说亲情，这个亲情就是说爸爸妈妈，因为他就肚子饿，一直吃，吃到爸爸妈妈变人家低了。而且这个神隐这个少女哈。就是要救爸爸妈妈，然后要把爸爸妈妈变回来他的爸爸妈妈，对，变成人啊。那个故事内容其实还蛮，他的景象很多地方跟九份很像，非常的像。咱拢知影讲宫崎骏伊的漫画吼，拢总是环保，跟环保拢有直接关系的。吼，啊伊敢那人讲迄落伊足济迄个咱环保的运动拢爱请迄个工。那个宫崎骏来做那个什么仙牌啊什么什么的，是是是哦，代表性的人物啦。啊，即马个迄个九份了后，除了讲北部去九份嘛，中部呢较代表性诶。中部的话，他们可能会到台中。那台中的话，有一个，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是应该是日本全日本当时战败之后，日本的一些坟墓。全部移灵移到那个台中那家庙，就那边还有一个日本的坟墓在那边，啊，那个来对那个一间庙的特色就是，我觉得弥勒佛大概有16公尺高，15到16公尺高的弥勒佛，那个叫警觉寺，对不对？我唔知呀，系，好是叫什么？明觉寺吧，
有一个寺庙在台中的寺庙、嗯、那这个寺庙它的特色就是所有当时没有迁灵回去日本的，或是说战争的时候、嗯、那个尸骨飘到台湾来的、嗯、这些它全部都有把它集中起来，所以日本人会去那边拜他们自己的同胞的那个应该算是无缘、嗯、应该是那个无缘佛，就是等于算是那个大众爷的意思啦，咱台湾来讲是万善爷大众爷、欸、类似的、欸、啊一些、欸、里面还有那个李登辉前总统有提一些字在那上面啦、嗯、对，那这个庙的话很多可能是我们台湾人不知道、欸、对、欸、我也不知道警觉寺啦，我如果没有记错他叫那个庙的名字我真的忘记了，我要跟大概在那个北屯西屯、哦、刚好是在那个台中、那个、台中不是有孔庙吗？对，有孔庙的附近，哦，台中的孔庙附近那一间庙里面就有日本只有日本的坟墓的地方、啊、它有两三个种、嗯、那其中是一个是从北部那打包家移过去的、嗯、那一个好像是从南部移过来，他就把所有的那个尸骨都把它，不然那个时候听说这个都要把它破坏掉了，那、嗯啊、为了保护他们，就是点点嘛，偷偷把它站到这边来的。嗯、对，啊那个啊，南部就是你在讲的迄、那、落、個、高雄寿山嘛，哈。嘿。啊个跟就是讲，应该是讲日本人来这做一个巡礼来讲，就是讲发发尸骨之幽情啊，啊来看讲过去伊伫个家，对对。啊，五十几栋的迄落留下的足迹，你看麦。啊，除了讲迄、那个乌山头水库、哈达游泳池的迄个水库啦，种种安尼，足济安尼，你行一堆哦，拢会当看到讲日本人留落来的迄落。啊，但是咱反倒转头来看讲，啊，有一天哦，这个中国国民党这统一集团哦，咱若甲伊赶转去中国了后，伊若阁要转来遮巡礼，伊要来找讲，嗯啊，我当初伫遮建设啥物，煞看无。伊讲十大建设，你也无留落来，啥物建设啊？除了讲迄个臭头仔庙啊，吓。哦，你讲迄个。蒋中正的庙对不对？哎呀呀，除了迄个庙，你还有留落来啥物？啊，像迄个什么蒋公行馆、什么碗糕馆的，啊，迄拢日本人的。也对呀、啊，都是日本的东西。宿舍啊，不是伊的啊，嘿呀、啊。哎、欸、啊，高雄的话都是澄清湖啦，哈、欸，澄清湖啊，拐的是看那更多的迄个寿山那边叫做他们的那个高雄的那个忠烈祠啊，也寿山呀嘛，哈。嗯嗯。那再来就是。大部分高雄都这样，那再就是花莲啦，花莲是绝对去看、嗯、看太鲁阁，对对对，因为啊，搁因底下开垦的遐路旧的迄个栈道啊，啊，搁迄落叫闽东路遐啊，迄山安尼半沿安尼切一条路，啊，通啊，这个军事介绍，对，那个是你们日本军人跟他们的太鲁阁族要打仗的时候，真盖在那边。对啊，哦，迄有影嘛是那类似万里长城诶，迄个。所以那天我去那个庆靖农场的时候，也还有、欸、还是有看到日本日据时代哈、欸、建设的一些东西啦，啊，也是那个赛德克巴莱哈，已经嘛加下做昂诶，那个物色下做昂诶哈，还蛮多人去参观的，对。对对啊，所以讲咱一个雕台，伊伫诶迄个什么所在啊？伊造了，伊留互人讲生命吼。诶，价值吼，并不是讲你偌好呀，啊是讲哦你偌高尚，啊是讲你迄落，应该讲你的生命留落来，人甲死去了回到转头来讲，我曾经做过啥，不是讲我曾经偌好呀，我曾经生做偌水，啊是讲吼、哦、我读偌济册安怎，我偌有身份，偌有地位，而是你曾经做过啥安尼？哦，咱伫个这个啊所在听到静怡老师哦讲，带这个日本人来看咱台湾有影很贫乏，我们都要回顾过去才有。你要看现有的什么，拢看到的拢是虚化性的物件嘛，对对，普遍的物件嘛。那最可惜是你今天没有建设就算了，你还搞破坏。你把我们很多其实真的清朝留下来一些东西也是被日本破坏了、嗯、结果日本留下的东西是被你们国民党破坏、嗯、那接下来你们国民党留下的是什么我真的搞不清楚，没得没留了就没得破坏了，破坏殆尽就没有了。啊，今天很感谢你敢要再用一句跟我们的日本的朋友跟、复述一下说我们刚才、大部分在介绍什么呢？是日本にいる友達、
こんにちは。先ほど話した内容は、まず沖縄の子どもと台湾の子どもと文学の交流、文学交流の話と、その日本の観光客、台湾によく行った観光地という話なんです。はい。それと静岡のお茶祭り、台湾とどういうような交流し方したとか、今台湾のセブンイレブンの中にはよく日本のセブンの中に見えるお茶の飲み物、台湾でも全く同じような味しておりますから、だから台湾も日本もみんな一緒つながっておりますから、ぜひ台湾に遊びに来てください。どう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